个个儿倒腾过来，也不一定能找出来这么一个烂橘子。就那盘子里就那烂橘子值钱。哎，谁烂橘子还值钱？对呀，你知道那烂橘子是什么东西吗？什么呀？咱们看，烂橘子呗。远看烂橘子，近看橘子烂，是吧？但是它不叫烂橘子啊，它叫化橘红。这个橘子呀，可不是咱们普普通通说搁时间长了以后发了霉、长了毛的橘子啊，这是经过特殊加工了以后的。它原来人家也不是橘子，它是柚子啊，哎，没长大的这个化州柚。啊，经过加工以后，然后呢，咱们把它中药呢就叫化橘红，橘还是橘子的橘，红颜色的红，因为它是化州柚嘛，所以叫化橘红。不是，把它弄成这个样子是有什么特别的作用吗？当然有特别的作用了，我这还给大家泡了2杯呢，你敢不敢尝尝？尝？有人敢尝吗？有人有人这样举手，有人敢尝，那我就陪您尝哈。好。刘老师，我们俩喝了有问题，你就找您啊，咱俩碰一个啊。还有什么样的功效呢？化橘红啊，主要是用来化痰止咳的。大家别小看我手里拿的这个，这个化州柚啊，经过这样的加工以后，然后它的力量呢就变得更加醇和，它化痰的功效呢比一般的咱们这个先用的时候要更强。这就是它平常的用法，就是把它切开了，切片儿泡水吗？哎，可以泡水。这个化橘红啊，在咱们的药店里边可以买到。哎，现在我喝完了之后，觉得还有点嘴里面发涩，这也是正常的，是吗？正常的，因为它里边这个有效成分呢，像这个橙皮苷等等这些，实际上呢有这样的一种功效。那么它最主要的功效就是一个是理气，一个是化痰。养生小贴士。化橘红是未成熟的化州柚通过特殊加工制作而成的。化橘红有止痰止咳、化仆理气的功效，对于中老年长久久咳和哮喘有神奇的功效，同时也是抽烟喝酒人士的佳品。接下来，刘钊老师还会告诉您橘子皮、橘络、橘核的神奇功效和如何应用。那我再问问，哎，胖姐，你看还有很多橘子的其他的部分，橘皮，就这些，你知道它有什么作用吗？这我还真不知道啊，因为这个就像他刚才说的这个化橘红，就是说咱们北方人真的是很少用到这个。咱们北方啊很难找着这个材料，但是和它相近的，就是橘子家的那些亲戚，咱们北方可有啊。你比方说。这不就是橘子皮吗？橘皮，我把这个吃橘子咱们这些垃圾，我给你放到盘子里边，咱们看一看啊，这吃橘子都能剩下什么？橘皮肯定是要剥掉的嘛。橘络，我跟你说，小朋友吃橘子最爱把橘络剥掉。因为它有一种那种苦味儿。对。哦，您连橘核都给捡出来了。我给捡出来，这都不能扔啊！这个我不是从垃圾桶里捡回来的啊，这包的时候把它给留出来的。咱们先说说这个，这个橘子皮大家都知道是不是？说橘皮呢，一说中药呢，可能觉得好像有点远，但是我要说起一个大名鼎鼎的中药来，大家肯定就知道，叫陈皮。这个大家知道。那么这个陈皮呢，在这个临床上特别的常用，是不是？中医经常会用到这个陈皮，认为啊，这个久陈者良，就是放的时间越久，它的功效呢就变得越好。其实说到这个陈皮啊，从古至今就有很多的用法。我们今天也来看一个经典的片段啊，看看在这个片段里面对于陈皮它的一个用法，哎是怎么？这个宝玉呢，眼见的这个夏金桂啊残害这个香菱，觉得气不过，然后就找这个王一贴啊，当地的一个名医啊，然后呢去找他求这个治女人这个善于嫉妒的这样的药。结果王一贴呢就给他出了这么个主意，拿这个秋梨、陈皮，再加点冰糖煮这汤，说今儿喝了不笑，明儿接着喝，一直这么喝下去。但是无意当中呢，他说出了一句话，他说这3味药啊，横竖是什么呢？叫润肺开胃，不伤人的。实际上呢，他无意之中呢就说出了这个陈皮和这个秋梨在一起的一个功效。那么梨咱们知道它可以润肺，是不是？这个陈皮呢，它有理气、宽胸、化痰的作用。大家想想，现在这个季节从秋天往冬天去转，天气呢越来越凉，越来越干燥了。人这个肺啊，我们中医叫焦丧，这时候就容易生一些病。什么病呢？最常见的就是干咳。
对，然后咳得狠了一点呢，可能还能咳出来一点的痰。对，如果说今天下点薄雾啊，或者说空气质量又不太好的时候，可能这个咳嗽还要重一点。对，那么遇到这种情况怎么办呢？上医院瞧病去，排不起这队，是不是？对。然后吃药好像有点过头，那怎么办？咱们就可以用这疗肚汤。啊，咱们不是嫉妒啊，咱们不聊这个嫉妒，这也可以疗咳，没错，干咳。真正的咱们这个秋梨陈皮汤治的就是这种肺阴不足的，稍微又生了点痰的，伤于秋燥的啊，这种干咳。那么这个方法呢是比较合适的。方法呢，刚才这个王一天呢告诉给咱们了，拿上好的秋梨一个，拿一个整的梨，咱们这柄呢给削掉啊，不要那个柄，光要梨肉啊，梨皮、梨肉，然后带梨核一起可以啊。然后呢，搁上陈皮，陈皮呢搁上6克左右，其实抓上那么一撮就可以了。那么再加上一点冰糖，这冰糖其实可以啊，熬好了以后再加进去，根据您的情况啊。那么这个对于一般的有这个肺阴虚啊，容易干咳，像你们说话多了，觉得嗓子不得劲儿，这种情况都是可以用的啊。就提醒一件事儿，秋梨陈皮汤糖分过高怎么办？如果说本身咱们血糖控制不太好的，这冰糖您千万就给省了啊。这个梨里边也含糖吗？咱们要把这部分糖算到您一天的这个膳食规划当中。陈皮搭配不同的东西会有什么不同的效果？咱们都吃过这蓝莓山药，其实陈皮啊也可以这么着给利用起来。所以这个陈皮乌梅泡在一起的时候，最适合什么人呀？这个对于一般的有这个肺阴虚啊，容易干咳，像你们说话多了，觉得嗓子不得劲儿，这种情况都是可以用的啊。就提醒一件事儿，这糖分可有点高，是不是？梨就甜，对，再加点冰糖。可以不加冰糖吗？如果说本身咱们血糖控制不太好的，这冰糖您千万就给省了啊。这个梨里边也含糖吗？咱们要把这部分糖算到您一天的这个膳食规划当中。那么在这个前提之下，这个王一贴指出的这个疗肚汤，实际上对于这个肺的问题，尤其是深秋季节遇到的这个问题，还是挺有帮助的。化痰，然后开胃。哎，其实我想问问咱们现场的观众，有没有谁觉得最近啊，觉得有点干咳？我们把这碗这个已经做好的啊，这个秋梨陈皮汤来送给大家尝一尝啊。拿着这2碗啊，当然不是说今天谁嫉妒谁哈，我们是开胃化痰。谁最近有干咳的情况呀？您有，来，送您1碗，尝一尝味道。谁还觉得最近嗓子不太好，有点干咳？你也有点，来，2位一起来啊，好吃吗？我刚才喝那个化菊红可觉得挺苦的，这个呢？这不苦，甜的。甜的，哎呦，早知道我吃这个了。陈皮具有理气健脾、燥湿化痰的功效。秋梨陈皮汤，秋梨1个，陈皮3克，冰糖少许，加适量水，煮至梨熟为止，有滋阴润肺、化痰止咳的功效。专家提醒，秋梨陈皮汤糖分含量多，所以糖尿病患者需要谨慎进食。血糖高者可以少加冰糖来进食。这是陈皮的一种用法，一种功效，它的主要就是要化痰。哎，今天我们这儿还有陈皮的另外的一个吃法啊，陈皮山药。咱们都吃过这蓝莓山药，对，也吃过其他的这种果酱山药。其实陈皮啊也可以这么着给利用起来。咱们用陈皮和这个蜜混在一起，把这陈皮啊先用水焯一下，把它泡软了，然后呢把它剁碎了，和这个蜂蜜呢拌在一起，然后再加一点，比如说可以加点桂花或者其他一些调味的，把这个汁儿浇在这个煮好了的山药上边。陈皮在这里边什么功效呢？它就有一个健脾开胃的这么一个功效。咱们知道山药其实啊也有补气的功能，对不对？咱们知道它又补气又养阴，挺好的。对。但是呢，毕竟它里边比如说有淀粉啊、有多糖这些成分，那么吃多了以后，可能也会觉得有点胃胀，是不是？所以咱们把山药和陈皮配合起来，因为咱们陈皮里边说了，它有一些挥发油的成分呀，它可以理气消胀的。没想到这个膳食把蓝莓改成陈皮以后，还有这么的养生的疗效。这又是一个啊，等于食疗方。其实刚才那是一个汤，这算是一个小菜啊。这陈皮的用途，其实我知道也很多，很多人还拿它泡水喝。这儿啊，泡了几杯水，你们看看。这几个是跟陈皮用陈皮泡的是吗？样样里边都有陈皮。这个我发现有山楂了。这个有乌梅。这光看见色儿了是吧？这个看不出来。看不出来是什么？
这个胖姐尝尝，这作用都不一样是吧？当然不一样啦。这个山楂的我喝点山楂化石，我刚吃完东西。这还有个乌梅，乌梅能干嘛呀？乌梅能干嘛呀？这3样啊各有功效。陈皮和乌梅泡在一起，这呀能够养胃生津。属于口渴的人。那么陈皮又能化食，所以这个陈皮乌梅泡在一起的时候，最适合什么人呀？您这顿饭吃多了，又喝了点酒，有点醉酒。这乌梅呢还有生津止渴、解酒的作用，所以呢，这个陈皮乌梅茶呢可以开胃生津，尤其适合那种醉酒的人。用这陈皮乌梅茶。不过今天估计没人喝了酒来现场哈，那我们就送给一位这个胃口不太好的、吃饭没滋味的朋友，开胃。谁有这样的情况呀？问一下。哦，您有这样的情况，好，送给您尝尝，慢慢喝啊。我们一边喝着这个陈皮茶，一边来聊聊它的功效啊。陈皮乌梅茶，那再来说说我这个山楂。这个山楂呢，咱们知道它第一个作用是消食，尤其善于消肉食，是不是？如果这个有食积的人也可以用。那么另外一个山楂呢，通过现代研究发现，它还有什么样的功效呢？能够降血脂，就调节这个血脂的代谢。还有呢，能够活血，能够散瘀。酸溜溜的，然后呢还带着香香的那个味道。对，雨桐，我告诉你，我这个茶吗？我不知道里头有什么，但是我都觉得就是说它是甜里有酸，酸里有咸啊，真的让你就是喝下以后啊，心里特别痛快。而且我觉得这是如果要是热天口渴的话，这样来这一杯真的特别舒服。但我突然发现，我和胖姐拿错了，你知道吗？你看这个是消脂活血的，这个应该给你，应该给我。这个里面，这个最底下写着大麦茶，用于腹胀腹泻。像我特别容易这个就是腹泻。这个大麦啊，咱们知道这个，比如说咱们有时候吃这个韩国料理哈，经常喝这个大麦茶，大麦炒的有一些焦香气之后，它确实可以健脾和胃。那么加上陈皮呢，它理气的功效就更强了。所以告诉给大家，如果咱们在家里边自己喝大麦茶的时候，您不妨在大麦炒得了之后，往里边加一点陈皮，一起来泡这个茶。这样的话呢，理气消胀的作用就变得更好。所以我觉得这款茶真的是适合我。我们几款茶就是都有不同的特点，针对不同的人群，而且味道都真的挺好的。对，而且我觉得吧，它制作起来而且特别简单、经济实惠，还有特别方便。养生小贴士：陈皮山药。山药去皮切成小条，水开后下入山药，焯1分半钟即可。焯好的山药过凉水后码入盘中，酒制陈皮剁碎，用蜂蜜调和，浇在山药上食用，有理气调中、健胃消食的功效。陈皮3茶：陈皮山楂茶消脂活血，可用于高脂血症患者；陈皮乌梅茶开胃生津，可用于醉酒者；陈皮大麦茶养胃健脾，可用于胃肠功能紊乱、腹胀腹泻。不过那个刘老师刚才您一直说的都是陈皮，那么可能我们在现实生活中可能就是直接吃完橘子的那个橘子皮，就这鲜橘皮能有这陈皮的功效吗？那咱们来看看这橘子皮啊，这个橘子皮啊，它比较新鲜，是不是？对啊，里边含的油分比较大。那么它的功效呢，在哪个方面更强呢？在理气的这个方面更强。如果您平常容易腹胀，甚至容易便秘的时候，那么用这鲜橘皮效果比陈皮可能要更好。把那个橘子皮泡水喝，看来还真的歪打正着了。正着了，下回啊您就别随手把它扔到垃圾桶里边去了。这个东西啊有用啊，但是呢，除了这个橘子皮咱们剥掉了以后，其实往里走啊，还有好多可能被您一不留神扔掉的东西也有用。刚才你已经捡出来了，这菊络好多人知道它有一定的作用。问问大家，知道菊络有什么作用吗？胖姐知道吗？人家说吃橘子多了会上火，但是带着菊络一块吃，好像就不上火，不知道对不对？它的最好的地方还真是不在这个不上火上。但是这个小小的菊络呀，实际上啊，要是到中药店去买，它的价钱比那个陈皮要贵得多了啊，因为它质地轻啊。把它剥下来也不容易嘛，收集起来也不容易，所以您在家里边千万别把它随便丢掉。那我现在告诉给大家伙儿，咱们平常特别嫌塞牙的啊，这种植物的这种维管束，它究竟是干什么用的呢？它可以通开那个细微、细枝末节的那些小的那种气瘀，治疗什么呢？治疗乳腺增生。另外呢，良性的这种乳腺增生啊，也不用太担心。
它一般来说呢不至于引起太大的问题。那怎么消除这种或者说减轻这种疼痛呢？哎，可以来靠它。可是它怎么用？怎么用？它不像橘皮，我觉得可以泡水。这个其实也可以泡水哦，也可以泡水。咱们分着来说啊。如果说刚才这个咽喉部啊有这种异物感，咱们可以用这个菊络加上什么呢？加上一点白梅花。那么治疗这个咳嗽的时候啊，带着这个肋骨隐隐的有点疼啊，或者是这个嗓子这个地方老有这种有东西塞住的感觉，那么用这个菊络加白梅花就可以起到一个化痰、理气、散瘀的作用。其实刚才在说这段话的时候，我就听到现场有人在咳嗽了。我们把这茶也送给大家啊，大家来尝一尝，很清淡的一个茶啊。咱们看看这菊络。咱们可以清理这个嗓子的这种瘀滞感觉哈。那么似乎，比方说女性朋友这个胸部的这种疼痛，是不是好像比这个要重一点啊？单用这个菊络力量好像就要薄弱一点，是不是？对。我告诉给大家，咱们还从橘子身上找，咱们再配合着一种力量更强的理气通散的药物，什么呢？就是它。菊胡啊。就是它，菊胡。这胡。难道也泡水？反正我不能让你吃下去，这不太好吃，吃没法吃。对，这个菊胡啊，咱们中医讲它有理气通散的作用，而且呢直入肝经啊，一直能够通达到肝经去，把这肝气的郁结呢给散开。所以这菊胡呢可以治疗什么样的疾病呢？比方说在上啊，女性的这种乳腺增生啊，胸部的这种疼痛。那么在下呢，比方说。来月经的时候肚子疼、腰疼这些问题，对于男性来说呢，慢性前列腺炎引起的这个小腹部的这种疼痛，那么用这个菊胡呢也可以来治疗啊，生殖系统的一些疼痛都可以用这个菊胡来治疗。所以它是理气散结止痛，对了，化开的那个把这个郁结那个化开，它长得像一个郁结似的，是不是？碾开以后啊，其实咱们这么看好像觉得它有什么特殊的，咱把它碾开闻一闻，其实也有挺明显的清香味儿。那么中药在用的时候呢，当然也不是用这个鲜的这个菊胡，那么咱们怎么来用它呢？要用盐炒过的。所以呢，咱们平常遇到这个，比方说肚子疼痛，尤其是我们中医说的少腹疼痛，少腹是哪儿啊？那么就是肚子的两边。大腿根儿这个地方啊，这个地方很多这个女性朋友啊，受这个慢性盆腔炎的这种困扰哈，经常这个部位呢出现疼痛，那么呢就用这个菊胡啊，就正合适。一个呢是可以用它来煮水喝，加上菊络以后呢，这个理气通散的作用呢就更强。还有一个用法是什么呢？咱们用这个菊胡加上药店里买那个小茴香，其实超市里也有，是吧？一种香料，咱们把它按照1:1的这个比例混在一起，搁在这锅里去干炒。把它炒香了、炒热了以后，然后呢，这个时候呢，再撒上这个粗盐，然后再炒，把这盐微微的炒热以后，咱们把它给倒出来，装到一个布袋里边，就着这个温热的劲儿去外敷。外敷法。对，所以呢，这种外敷法呢，因为它这个小茴香呢也是入肝经的，有这个温散这个肝经的寒气凝滞的作用。这个菊胡呢，主要是一个理气通散的，所以寒气和这个气郁啊、肝气郁结互相交接在一起，引起的这些疼痛的问题，可以通过这种方法来帮助改善。所以真发现这个橘子。这么一说的话，从里到外啊，我们都可以用起来。橘肉吃了，剩下的一点都不浪费。养生小贴士：菊络可以疏通人体内细枝末节的气瘀。对于嗓子经常不适的人，可以用菊络和白梅花泡水，起到化痰、理气、散瘀的作用。同时，菊络配合菊核还可以治疗乳腺增生。菊核外敷法。菊核、小茴香、粗盐按照1:1:1的比例放在锅中干炒，炒出香味后放进布袋，可以治疗寒凝肝脉引起的少腹痉挛疼痛，如慢性盆腔炎、痛经、前列腺炎。那这是橘子皮了哈，我们这盘里啊还剩下很多的皮呢。这个呀，它是槟榔的皮。槟榔啊，其实啊，它们有一点共性。共性是干什么呢？都能理气。咱们刚才讲了一个菊胡，是不是？对。这荔枝胡和这菊胡的功效有点接近。它的作用是什么呢？也是能够通散肝气的，而且它的性质比那个菊胡更温暖一些。如果这个肝气郁滞的时候，还有一些寒气凝滞，表现为什么呢？比方这胃中冷痛，有点这个好像有点烧心的感觉，有点怕冷，喝点热的得劲儿舒服。
一喝了凉的东西，或者被风一吹，这个肚子马上就胀起来了，胀气的这种情况，那么可以用这个荔枝糊。所以说它的功效主要是什么呢？是行气啊，还能散结，还能驱寒止痛。这个是荔枝糊的最主要的功效。可是它怎么用？我觉得它可是比较硬，比较硬，是不是？而且它那有点涩涩的味道，我们也不能直接吃吧？当然不能直接吃了，咱们呀把它给砸碎了，然后配上一点其他的药材一起，咱们可以泡水，咱们可以煮水。都可以来治疗这种心腹冷痛，尤其是比方说，有的家里边，比如叔叔阿姨的小孙女啊，现在呢可能年龄大一点的进入青春期了，在生理期刚来的时候，可能会有些腹痛的情况，是不是不太规律？那怎么办呢？哎，这个荔枝糊加上玫瑰花，再加上一些其他的温散的药配在一起的时候，就可以帮助解决肝气被寒气凝滞了以后出现的这种疼痛。今天我们也泡好2杯哈。哎，我发现还加了点橘皮。加了点橘皮，加了点陈皮也行，加一点这个咱们吃剩下这个橘子皮也可以。那么这个咱们给它起个名字啊，就叫这个荔枝玫瑰饮。呵，这名字好听。荔枝玫瑰饮。那么玫瑰花的作用呢，主要就是疏肝理气，还能调血，是不是？加上陈皮，刚才咱讲了，也是理气的作用。这样的话呢，把它的作用呢就扩大的更全面。胃里边胀了。肚子胀了啊，甚至少腹部胀了等等这些问题，都可以通过这个荔枝玫瑰饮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小配伍来帮助缓解。那它就是只适合这个年轻女孩子在这个时间来喝吗？当然不是啦。如果是比如说老年人，那么胃里边经常怕凉，那怎么办呢？咱们就可以用这个荔枝糊，加上陈皮，加一点玫瑰花，有这个疏肝理气、和胃、散寒的功效。好，那再接下来问问你这个槟榔皮了啊！我觉得这个这毛毛糙糙的这一团，这怎么用啊？它的学名叫大腹皮，它长得就像大腹翩翩似的啊，大腹皮。那么大腹皮呢，它的最主要的功效是干什么呢？是用来消腹胀。第二个功效呢，就是利水消肿。它的作用跟它的名字是一样的，很相像，是不是？也很形象。那么外边这层啊，这个纤维呢，咱们也叫大腹毛。那么这个木质的这个比较硬的这部分呢，就是咱们平常说的这个大腹皮啊。这个在一起功效呢都是相同的。一说这个槟榔，这个最难猜，是不是？好多朋友不知道，为什么呢？因为在很多地区啊，大家不觉得槟榔是一种水果。咱们来看看这个槟榔啊。爱吃的人特别爱吃。哎，这个平常他们有习惯来嚼啊，各种这个好像都有点上瘾，不嚼这个好像过不去。真的是。然后嚼完了以后吐出来的那个汁儿啊，都是那个血红色的啊，看着挺那什么的。那么嚼槟榔真的是一个好习惯吗？对身体有保健的作用吗？你们知道吗？我觉得没有吧，我觉得牙齿都变黑了，有常年嚼槟榔的。而且我嚼过一次槟榔，我那个嚼完以后，我就那个嗓子都肿了。这个槟榔啊，它里边的含什么成分呢？含一种叫槟榔碱的。这个槟榔碱在咀嚼的过程当中啊，它会产生一些这个亚硝酸盐。咱们知道亚硝酸盐是什么东西啊？致癌物呀。是致癌物，是不是？所以呢，这个世界卫生组织经过研究以后啊，把这个槟榔列为什么呢？列为1类的致癌物。1类的致癌物。什么叫1类啊？对啊，就是说啊，它有确定的和这个恶性肿瘤发生相关的这样的证据。那么把它列为 A 类的，是比较高的级别是吗？没错。那么咱们就平常要注意了，说这个嚼槟榔，它不是一个这个槟榔怎么吃更科学的一个问题，是尽量不要吃它的问题。实际上嚼槟榔不是个好习惯，尤其是比方说您又有吸烟的习惯，又嚼这个槟榔，因为这槟榔碱对口腔黏膜刺激性是挺大的。嚼完了以后呢，这个口腔黏膜呢可能有破损，然后如果再吸烟的话，那个烟里面的这些致癌物对身体的侵犯呢就更严重。但是在这个大腹皮里边，这个槟榔碱的含量呢是很少的所以呢，这个大腹皮呢有这样的功用。不过呢，我想告诉给大家的是这个大腹皮呢，其实呢，可能咱们或多或少的都吃过。比方说大家非常熟悉的这个藿香正气水它的组成里边就有这个大腹皮它可以理气消胀化湿这样的。咱们平时遇到这个胃肠性感冒的时候，比方说用这个藿香陈皮用点紫苏生姜，再加上大腹皮
啊，也是一个这个帮助减轻这个胃肠型的寒湿感冒的这样的一个方法。不过我告诉给大家，既然这个槟榔它里面这个槟榔碱对身体并不好，所以大腹皮呢，咱们今天呢只是给大家介绍这样一个中药的知识，自己在用的时候还是要慎重啊，还是要在医生的指导之下。您确实特别需要用它的时候，用了对您身体是有好处的。如果您平常不太需要，没事的时候就习惯性的去用这些东西的话呢，可能还对身体产生一些不好的影响。养生小贴士：荔枝核具有行气散结、祛痰止痛的功效。荔枝玫瑰饮，荔枝核、玫瑰、生姜煮水，可以治疗肝气被寒气凝滞所造成的腹部疼痛。槟榔外衣又叫大腹皮，具有行气宽中、行水消肿的作用。专家提醒，槟榔中含有槟榔碱，槟榔碱在咀嚼的过程中会产生亚硝酸盐，亚硝酸盐是致癌物。世界卫生组织已将槟榔列为1类致癌物。大腹皮中也含有少量槟榔碱，使用的时候要慎重。那还有那个柿子地，没说了。这个呀，这个大家可就说剥下来以后可能看着有点眼生，是不是？咱们把它拿起个柿子来，这都爱吃，这都知道是不是？现在是应季。外边这个四方呢，里边一个圆的，咱们管它叫柿蒂。那么其实呢，还有一个好听的名字叫柿钱儿。这东西能干嘛呀？不知道能干嘛。打嗝。啊，打嗝。这打嗝好像不是个大毛病，是不是？真犯起来可真烦人呀！您想啊，这领导在上面讲话呢，您在底下咯喽咯喽，一会儿打一个嗝，人领导怎么想啊？但是而且我不知道你注意过没有啊？就是打嗝啊，每个人情况完全不一样。我们这大屏幕上分了3种哈，大家都可以来形容形容。哎呀，自己打嗝怎么个不舒服？什么情况下打嗝？来，您来说。吃辣的，辣的我是打嗝。吃辣的就打嗝，声音响吗？啊，不响。不姐，你觉得是哪一种啊？就是嗝声低沉无力这种。是有的低沉。低沉，没有力量，就是连续的是吗？对。好，请坐。吃辣的就打嗝。有没有谁觉得一打嗝自己打嗝的声音啊，经常把别人吓一跳，嗝声洪亮的？这旁边人把您给推举出来了，说您打嗝有力量。刚才打了一个嗝，把他们吓了一跳，他才把我推举出来。您是哪一种啊？是洪亮有力啊，还是洪亮有力了？哦，不是，那壮实有力是什么？您能分出来吗？打完以后特舒服。所以您这打嗝有力量。来，请坐，谢谢。薛雨桐，我跟你说一个吧。啊，你说。其实有的时候我觉得打嗝吧，还让你特别尴尬。有一次呢，我请朋友吃饭，完了呢，就是这个时候我可能是路上赶急了，而且呢有那凉风灌进去了，他就不停的打嗝。这个时候可谁先呢？我要请朋友吃饭，又不得不说话。这个时候正好我要说话的时候，这嗝上来了，就听着嘎一声，哎呀，弄得我那个没脸呐。所以说这吃饭时候还好，这要突然到台上发言了，然后就开始了。我今天要说的是，这还真麻烦。真麻烦是吧？看着好像不是个大毛病，但是要真得上了以后啊，给咱们生活还带来挺大困扰的，是不是？其实啊，要治这打嗝啊，咱们真得细分。声音呢，大致咱们分3类，一类呢是低沉无力的，一类呢是洪亮有力的，还有一种呢，那声音特别实。特别实以后呢，还有一些肩胛的一些症状，咱们一起来看一看不一样啊。这个声音低沉无力的往往呢，比方说喝了凉水啊，受了凉风以后出现，这个胃里边呢可能怕冷，然后觉得暖和了以后呢就舒服一点，身上都有可能怕冷。那么食欲呢可能也变差，有时候排便呢也不太好。这种情况呢，可能是因为脾胃啊中了寒了，隔了一次以后呢，好像还没出境，过一会儿还得再打一个，是不是？那个跟受了寒有关。这种呢，嗝声比较低沉的，往往呢是偏寒的。那么嗝声比较高亢的呢，就和它相反了，就属热的。这种情况就比较多一些，嗝声比较洪亮。冲出来，而且呢，这个口腔呢可能还有点异味儿大便呢可能比较干，平时呢人也容易烦热呀、口渴这些问题。那么这种情况呢就是属热了。那么还有一种情况呢，就是寒和热呀区分的并不太明显，完全是您吃出来的毛病。
吃的东西远远大于太多了，大于了您这个脾胃本身能够运化的这个能力了。食积在这中间了，打这嗝声也挺大的，因为这里边有货嘛，对不对？它实在的这个声音呢比较实。那么同时呢，可能随着这个嗝，这个气味不太好。您一打嗝，光听见响了不够，周围人你上顿吃了什么什么，把菜名给报出来了，是吧？你说这个是吧？这个挺挂不住的，是不是？那咱们看看，那这些问题怎么解决呀？除了那些土办法也许有效啊之外，我今天啊再告诉给您一招，就是它。柿子地怎么弄啊？可是这怎么用呢？这柿地呀是治打嗝的专药，就是治打嗝，呵，它是降气的。所以呢，咱们想想这原理，如果它就治打嗝，打嗝又分这么多类，如果说您打这嗝偏寒，咱们是不是往里边得加点温热性质的药啊？加姜，哎，加点姜啊。那么除了加点姜的话呢，还可以加点丁香。咱们有时候炖肉啊，对，卤菜、卤那鸡蛋都要加点丁香。丁香呢也是温中降逆的。这个方子还挺有名的，就叫丁香柿地汤啊，治这个虚寒性质打嗝的。如果偏热的话呢，咱们可以加点什么呢？药店里可以买到竹茹。自己这个超市里可以买点百合，总之是这些清胃热的。嫌它这个理气的力量不够，咱们可以加点陈皮。如果您这个热真的挺重的，那您就狠心，不然的话搁点黄连。清清这个胃火，当然前提啊，就是大夫帮您判断对了，您这确实是胃里边有火，那么用这种方法，对不对？如果说您这是食积了，有这食物存在里边，消化不下去了，咱们可以加一点化食的药，比方说还可以加这陈皮，另外还可以加焦三仙。焦三仙是什么东西啊？三样炒过的、炒焦了的什么呢？山楂、麦芽和神曲。用这3种东西，那么和这个陈皮加上这柿地一起，咱们煮上这么一杯。喝完了以后呢，可能对您这个食积性质的打嗝呢就有好处。总之啊，就是一句话，您记住了，这柿地啊就干一件事儿就是治打嗝的专药，力量呢可能不够强，但是呢，比不喝强，对不对？如果说您家里吃柿子，咱们把这柿地啊可以留起来，留起来呢以备不时之需。其实这个柿子啊，我特别喜欢吃，但是一般大家都会直接把这个柿子肉吃，而且要柿子皮吃的话，会有那种涩的感觉。我告诉你，雨桐，这个时候正好是柿子下来的时候。秋天，现在咱们有一种懒柿子，下来就能吃。我还就是洗干净，就连皮带瓤一块吃。到了冬天有那种冻柿子，咱们在那个冻柿子上头咬一小口，把里头的那个蜜汁都嘬完以后，再把凉凉的那柿子皮吃了，我觉得特舒坦，特爽。涩呀！哎呀，您这个可有点悬呀！怎么悬？您这光偷懒省事儿了。可是您知道吗？这个柿子皮里边含鞣质比较多涩吗？比较涩嘛，而且它到这个胃里边容易形成什么呢？容易形成胃结石。咱们平常叫柿石就是这个东西。如果咱们空腹饥饿的时候吃了太多的柿子，尤其是不太成熟的柿子，比方咱们着急这柿子还没熟透呢，咱们就给吃了，或者连皮一起吃，都可能会导致这个胃结石的形成，那可麻烦可就大了。所以咱们吃柿子一定要注意不能这么吃，不能那么吃。这个柿子它本身有很多的功效，是不是？咱们说那个柿子呢，可以这个清热呀、生津呀，也可以养胃。它的性质呢，这个可以这个利肠，也可以帮助通大便。但是呢，大家一定要注意。没全熟的柿子咱们尽量不吃，柿子呢尽量不要吃这个皮避免呢形成这个胃结石，尤其不要空腹吃。这都是要注意的问题啊。这你看这全是皮呀、地呀，要扔掉的哈。养生小贴士：柿地专门用来治疗打嗝，从打嗝的声音可分为3种：恶声低沉无力是虚寒。恶声洪亮有力是胃热，恶声壮实有力是食积。根据3种不同打嗝的类型，柿地的用法也有所不同。虚寒型的打嗝可用柿地加丁香、生姜；胃热型的打嗝可用柿地加竹茹、陈皮，还可以酌加黄连。食积型的打嗝可用柿地加焦三仙、陈皮。柿子可以生津养胃，但柿子皮中含鞣质比较多，在胃中易形成胃结石，尽量不要吃柿子皮。专家提醒，不要食用未成熟的柿子，空腹的时候一定不能吃柿子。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我们最后这个盘子里就。那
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啊，我们最后这个盘子里就剩下2样东西了啊。这个大家应该都认识吧？石榴皮，我们这上面专门留了点石榴哈。来，这个大家认识吗？我直接问问胖姐吧，您看看您认识吗？这像核桃里头的中间隔的那个，对，吃的还真是真是个东西。我们中医啊管它叫分心木。它在核桃那个核桃仁儿里边夹着，对，完整的，如果把它扒出来以后呢，像个蝴蝶的翅膀似的，对，叫分心木，正好从中心的地方把它给分开，核桃果实当中的这个薄的轻质的木格。它能干什么用啊？它能干什么呀？这完全不是食材啊！不是食材，是不是？它跟这石榴啊还有点像，咱们一个一个说啊。咱们先看看这石榴吧。好，这石榴可是个好东西，这个季节呀也是这个下石榴的这个季节，是不是？对。石榴的这个里边这个果实哈，一粒儿一粒儿的，那么呢味道呢酸甜可口的，还有呢养胃呀、生津呀、能够止泻呀等等这样的很多的这个功效。那么咱们药材经常用的呢是被咱们丢掉，包完了以后就扔掉，随手扔了这个石榴皮。能想象到它能干什么吗？石榴皮最主要的一个作用啊，因为咱们吃这个，如果说比方说一不小心咱们嚼了这个石榴皮，可能发现它的味道其实挺涩的，对啊，它里边含鞣质特别多。这个鞣质啊，它有收敛的作用，所以石榴皮最主要的一个功效是干什么呢？是涩肠止泻，把这肠子给塞住。它有这个功效。可是刘老师不是说这石榴皮里头有石榴碱，不是有毒吗？咱们平常说的那个就是有毒的那个石榴皮啊，更多的指的是石榴树的根皮。它的毒性呢比较大一点，含的石榴碱特别的多。那么这个石榴碱呢有杀绦虫的这个作用。过去年代的时候，这个卫生条件不太好无论是成年人还是小孩子，都可能有肠道寄生虫或者其他部位的寄生虫的问题。那么石榴皮呢可以杀虫，但是不是指的这个石榴皮。这个石榴皮里边含的石榴碱的量呢非常少不足以把这个虫子给杀死，所以的话呢，就是这个石榴皮呢相对来说安全一点，所以在中药的时候呢，用这个石榴皮，不怎么用那个石榴的根皮那个毒性呢更大一些，用不好的话呢可能会过量但是如果便秘的人就不能用这个了，刚才你说涩住了，收涩，而且这个收涩呢，它还有一个功效是什么呢？不光是这个涩这个肠道嘛，它还能收涩，能止血。所以呢，对于比方说女性月经过多对于成年人出现这个痔疮便血，那么可以用石榴皮或者用石榴皮炒的炭都可以来治疗这个问题。这是泡水还是干嘛呀？这个呢方法呢，一般来说把这个干的石榴皮焙成这个细的这个粉末，然后呢和这个肉豆蔻一起，肉豆蔻呢也把它弄成粉末，石榴皮2份，肉豆蔻1份，咱们崴上1小勺可以吃下去，这是中医的用法。但是呢，这石榴皮咱们毕竟它里边也会有石榴碱，是不是？对。所以这个东西有点像什么呢？像刚才讲过那个大腹皮，咱们自己用的时候还要谨慎。还有一个要谨慎的是什么事儿呢？就是说，咱们知道这个腹泻的原因很多，是不是？石榴皮是专管收涩的。如果说您这个腹泻的情况本身有感染或者其他的一些问题引起腹泻便血了，单吃这个暂时缓解了症状好像不太明显了。但是如果这个病情的根本原因没有解决的话，这个病变是不是还有可能再往前发展啊？对。所以的话呢，反而容易干扰什么呢？大夫的诊断了。所以呢，今天介绍这个石榴皮给大家，实际上是告诉大家，您丢掉的石榴皮其实是宝贝，我们医生可以用，但是呢，咱们自己呢也不能轻易随便用。养生小贴士：石榴皮的主要功效是涩肠止泻、止血。石榴皮止泻方：石榴皮、肉豆蔻分别碾碎成细粉，取石榴皮粉2克，肉豆蔻粉1克，米汤送服。石榴皮中含有少量的石榴碱，自己食用的时候需要谨慎。石榴皮中含有鞣质，有收敛止血的作用。还有就是分心木。核桃的分金木，咱们说了，这石榴皮是收涩的，这分金木也是收涩的但它收的呢就不是大便了，收什么呢？收小便它可以收涩可以这个益肾固精、收涩、止遗有这个作用，就是把这个肾气呢给收住。这样的话呢，比方说这个无论是小孩子还是老年人，可能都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小便次数过多
有些小孩子晚上的时候尿床，是不是？对。有些老年朋友呢，尤其是一些老年女性朋友，一些阿姨，她们可能会有一个毛病，有时候挺不愿意跟别人说的。但是来看病的时候，一看左右没人了，要跟大夫提一提这个事儿。什么事儿呢？就是憋不住尿。对。比方说这个赶2步公共汽车，人家都敢往前跑，他不敢，算了，让他走吧。你看哟，老人家心态挺好啊。其实不是，他怕跑步，稍微一跑啊，可能就出现这个小便失禁的情况。还有他特别怕咳嗽。一咳嗽完全也憋不住。这是怎么回事呢？这个膀胱的括约肌啊变松了。随着年龄的增长，尤其是生产过分娩过这样的女性，可能会容易遇到这样的问题。那么这个分心木呢，跟其他的一些这个收涩这个缩尿的这样的药物呢一样，有共同的这种性质，它可以帮助人收涩肾气。咱们知道这个核桃仁儿，它是补肾的，是不是？对。这个分心木呢是收涩的。这核桃肉啊，它是有补肾的作用，是不是？那么核桃肉里边呢含这个微量元素一些矿物质呢还比较多，所以尤其呢对于这个老年人改善这个智力什么这些记忆力还真是有一定好处维持这个神经系统的功能。那么咱们在吃核桃的同时，可以呢把这个分心木也留下。那我们怎么用啊？我觉得它泡水应该没什么成分的效果，泡不出来什么，是吧？对啊。这能吃吗？这个直接吃您可得留神，可别直接吃。您听，我告诉给您它的问题在哪儿呢？您看这个见棱见角的，是不是？这个老年人的胃比较弱。有的朋友呢，可能还有点这个食管胃底静脉曲张的这个问题。您这个连尖带刺儿的吃下去，再把胃给刮着，或者本身有溃疡。人家溃疡面刚刚长好，一下就给刮开了，又出了血了，倒不值当。所以咱们吃的时候怎么办呢？把它碾成细粉碾成细粉。比方说咱们在煮粥的时候把这核桃仁儿和这分心木连着一起，都把它碾得碎碎的。煮完粥以后，拿勺一崴上2勺，撒在这个粥里边，拌匀了吃。这样的话呢，实际上又补又收，2方面的功效呢就都保持住了。我还有一个办法，我突然想到的，早上打豆浆的时候。打进去，只要它保证它够细够碎不引起这个咱们平常吃消化道这种不适的感觉就可以它的功效呢就能安全的发挥出来了。那么另外呢，还有一个方法是什么呢？咱们知道这个木质的东西咱们煮的话，简单一煮恐怕出不来太多东西，是不是？咱们可以用它来泡酒。一个就直接拿它泡酒就可以吗？这个光收你得把好东西给收住。所以呢，咱们用一个什么呢？用一个6果补肾酒。今天我们讲的都是各种果，是不是？咱们看看这6种果是什么？枸杞子果实是不是？山芋肉，这个药店能买着。覆盆子，老家在东北地区的朋友可能对它都比较熟悉，是不是？桑葚子，桑的果实，加上黑芝麻，然后加上核桃肉，这分心木您就别丢了，是不是？其实比例多少呢？根据您自己家那瓶子的大小大概差不多各等分也可以。然后加上白酒，泡上7天以后就可以喝了。前提呢，酒精不过敏，可以喝酒的人，有酒量的人。养生小贴士：分心木具有健脾固肾、涩精止遗的功效。分心木有棱有角，直接食用容易划伤胃部。我们可以将分心木碾成细粉熬粥食用。分心木还可以制作成6果补肾酒：枸杞子50克。山芋肉30克，覆盆子30克，桑葚子50克，黑芝麻30克，核桃肉连分心木50克，加白酒500毫升，浸泡7日后便可饮用。6果补肾酒适用于肾精不足的头晕耳鸣、腰膝酸软、遗精尿频。咱们泡的这些药物呢，总体性质呢稍微偏温一点。酒呢本身呢又是助湿酿热的，所以说如果您是一个阴虚湿热体质的人，当然呢可能这种温补性质的药酒呢还不适宜喝。但是虚寒的有寒湿的人，尤其比方伴随一些关节疼痛那么这药酒呢其实还是一个可以考。谢谢刘晓老师，感谢大家收看我们这一期的养生，下期节目再见啦。